那我们来讲一讲如何去制作一份人物介绍。有时候呢，我们需要在 PPT 里面呢去跟大家说一下我们团队里面有谁有谁有谁啊，我们的项目发起人是谁，我们的项目执行是谁，我们项目检查核查是谁。那很多事情呢是大家一起去完成的，所以就必不可少呢需要给大家去介绍一下我们的团队里面有谁，这是一种相当于是一种尊敬。好，那我们该如何去介绍呢？分为两种啊。一般来讲呢，我们先做的比较多就是多人展示界面。多人展示界面呢，其实最常见像这种啊，就是我们将我们的这个每个同学的这个人像把它抠出来，或者说把它拆成一个圆形或者是矩形，把它排列好，然后下面放上文字。另外一种呢，就是将它们放大之后呢铺满整个页面，然后呢垫上一个黑色的半透明框，然后放上文字。这个就一般是这两种的方式。怎么做的呢？其实很简单啊。我们看，那一般来讲呢，我们可以插入一张图片，对吧？我们插入一张照片来到我们的桌面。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还是一样啊，我们裁剪一下，对吧？我们将它裁剪为形状，裁剪为圆形，然后呢，我们将它裁剪纵横比为1:1。好，我们这个时候呢，就可以选择我们想要的地方，但是这个位置，点击空白处，然后呢将它放小。合适的地域，合适的比例，放在一旁，对吧？然后呢，这个时候可以给它加一点阴影啊，或者说给它加一个白色的边框什么的。再给它配上一个填充。好，我们将模糊去掉，然后呢，我们给它一个较高的透明度。我们看，现在呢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这就是一个团队介绍了，下面放上文字，放上英文，对吧？然后这个具体制作方式就是这个样子。那在排列上呢，有一个比较快的方式，同学说老师我不会排列，对不对？那我排列起来很慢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们看一下，如果呢你排列的顺序你觉得很难排列好的话，教大家一招哈，你可以呢这个时候啊，你先确定好第一张跟最后一张它们的宽度位置，然后呢这个时候把它们全部选中啊，全部选中是不是全选中，然后这个时候我们点击格式，点击对齐，先点击横向分布，然后呢我们再点击什么呢，点击垂直居中啊，你看瞬间就排列好了。那第二张其实也很简单，对吧？我们只需要把它铺满，然后呢用的是什么，铺满之后呢我们是不是用的是这个常见的啊图片填充，对吧？这个呢我就不跟他讲了啊，这个我们讲过很多次了，对不对？那这个外侧呢其实也是用什么方式啊，我们是不是用的也是一个蒙版，对不对？但是这个蒙版呢我们其实是一个渐变填充，然后上面的光圈呢是100%的透明度，下面中间呢就把这个透明度呢为零，这样子我们看起来，它是不是就有一个从上往下的一个渐变的一个形状。好，那另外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单人的展示页面。单人的展示页面呢通常来说呢分为三种。第一种呢就是将它，如果你的这个人物介绍呢它的这个整体看起来风格特别好，而且是深色或者是白色底的，那你其实可以将它铺满之后啊，留个半身头像，然后右侧放上我们的这个文字跟介绍对齐就行了。另外一种呢就是假如说你这个人物形状呢它这个背景图呢比较花的话，你还能放文字，那你可以将它做一个简单的裁剪，可以像这种圆形的裁剪，也可以做这种斜体型的裁剪，没有任何问题。制作方式很简单啊，第一个不用说了，我们就直接插入之后铺满，然后设置一个颜色背景就可以了。那第二个呢我们用的方式是什么呢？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插入一张图片，对吧？好，假如就是用这一张，然后呢我们大概裁剪一下，是不是将它裁剪为一个非常简单啊，将它裁剪为一个圆形。其实主要啊咱们这个课就是这节课主要就是裁剪会比较多。好，将它放在一旁，是不是也是可以的，对吧？无非就是将乔布斯啊换成我的脸，其实也是一样的，对吧？然后呢我们再给它绘制一个，我们再给它绘制一个什么，是不是给它绘制一个圆形的一个线框，对不对？好，然后我们将颜色设置为5-6磅，对吧？好，那第二个呢其实很简单，第二个是不是我们就是将它进行一个矩形的填充，对不对？那我们也是一样，插入一张图片，然后呢裁剪的时候呢我们将它裁剪形状是什么，平行四边形，对不对？然后呢我们裁剪的时候呢稍微调整一下位置，
大概是在这个地方，对吧？点击空白处，然后哎，再将它放大，是不是大概是一个这样子一个操作，对不对？可以稍微调整它裁剪的这个方式，还有它这个黄色空点，空白它，哎，这样子是不是就做好了？另外呢，我们在外侧上是不是再放一些跟它一样的平行四边形，对不对？那我们可以怎么办？我们新建一个 PPT 放过来，然后呢，我们是不是可以绘制一个平行四边形？然后呢，注意啊，它的这个角度呢，要跟我们这个图形保持一致。给它再加一个边框，对不对？蓝色的边框，然后边框去掉，将它的这个宽度呢稍微调整为大概7磅的样子，或者是12磅的样子，对吧？好了，稍微拉长一点，往左侧移动一点，然后我们再绘制一个，再绘制一个呢，是把它稍微放大一点，对吧？然后呢，把这个设置稍微细一点，这个设置为 0.5 磅，然后透明度呢稍微调高，我们这样看，哎，是不是一个漂亮的人物介绍就做好了？不可避免的需要在求职应聘的时候呢去展示一下我们的这个工作经历，对吧？那最好的展现形式呢其实是用的是时间轴的形式去展示。那什么是时间轴呢？它有什么意义？以及我们为什么要选用时间轴的形式呢？其实原因很简单啊，我们选择时间轴的原因呢无非就是第一点，它能够迅速的帮我们做内容做一个顺序的一个逻辑上的梳理啊，比方说从时间上的顺序，从精力上的顺序，从远近的顺序。那如果呢我们有一个时间轴的话呢，它会感觉看起来非常有条理。比方说呢，一般来讲时间轴分为三类哈，第一类就是用线条去进行划分，比方说呢我们可以做一个这个样子时间轴啊，一个从左往右的一个时间轴，它是用线条去做梳理的。然后另外呢像这种也是，对吧？它是一个从左往右的一个时间轴。时间轴除了展示工作经历之外，用来做一些章节的目录啊，其实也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那这个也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时间轴。不过这样子的使用方式呢用的是一个非常粗的一个线条。那其实做起来都非常简单，对吧？我们看一下啊，第一页呢其实说白了。第一页呢其实就是一个很长的一个矩形，对吧？然后呢我们将矩形呢这个宽度啊，不是这个高度，我们可以设置的再小一点，大概保证在 0.1 左右啊。然后呢我们这个时候给它设置个无边框。好，然后我们接下来给它设置一个非常简单的填充。这填充呢是渐变填充，然后呢我们将角度呢设为零角度。好，然后呢给它设为几个白色的形状，白色的光圈。好，点三个。现在第一光圈跟第三光圈我们给它设置为100%的透明度，大概是这个样子，对不对？那可能有点粗，那我们其实可以实际上呢再设置一下它的高度，将它高度呢直接输入一个 0.05， 看一下这个样子就差不多了，对不对？那剩下就是一些小圆点了，那这些小圆点呢可能就很简单了，对吧？就是无非就是很简单的小圆点，那稍微缩小一点就可以了，锁定中文笔让它再小一点，大概设置到 0.3，然后如果看不清呢我们就用鼠键盘进行移动。好，大概是这样子，对吧？我们再来看这一页。这一页呢其实也很简单，对吧？就是其实它这个就是一个什么，它就是一个矩形，那不它就是个线段。这个线段呢我们边框设为蓝色，然后给它配上一个虚线，这个虚线呢选择短划线就可以了。这个稍微有点难度哈，就是这种线段怎么绘制呢？其实也很简单，对吧？我们可以把它拆解一下看一下，它是一个什么呢？但其实说白了，它就是一个曲线啊。当然我们在绘制的时候呢，是需要花一点心思跟调整。好，大概是这个样子，对吧？我们点击回车，好，绘制完毕了。然后我们将这个边框呢设置为特别特别粗，我们将边框呢，我估计这边是需要30磅以上。好，可能需要50磅，然后给它添加一个渐变线，对吧？从左往右渐变线，所以我们给它来一个零度角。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啊，就是往里面去变成这种各样的蓝色，蓝色，蓝色，蓝色。好，我们给它设置几个不一样的透明度。那我们看，哎，这光圈是不是就起来了，对吧？非常的简单。
这个是最典型的时间轴，就是通过重轴往右的一种这个线段的形式。那除此之外呢，还有叫做数字排列，其实这个非常粗暴啊，就是左边是图片，右侧的我们就直接用一个从上往下一二三四五六七这样子的一个排序的方式去进行就行了。稍微一个比较有意思，叫做图形结合的形式，就是有时候呢，我们可以结合一些图形啊，去做一个时间轴的效果，比方说像山脉的走向啊，像一些形状的一些结合图片进行一些它的排列，比方说像这样，对吧？它是一个，它做了一个什么效果？它是不是跟着这个山脉的走向做了一个这个时间轴的效果，对吧？那我们再看啊，下一页，那这个呢是跟着一个地球做了一个从左往右的一个时间轴的效果。那这个呢也是通过一个山脉的走向，对吧？啊，跟那个从下往上这样子的一个分割的一个效果，它也是通过我们时间轴的绘制方式去做。好，我们具体来讲一讲。那这一页呢，其实很简单。这一页呢，我们现在填充一个图片之后呢，在右侧放上几个图形跟文字就可以了啊。就是这个是用什么方法绘制呢？其实呢，我们用的是什么呀？我们用的方式呢，是用的是，这是一个什么形状呢？其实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任意多边形。我们可以呢，在山脉这边呢，一路一路啊，按照自己想要的方式，结合这个任意多边形进行绘制。就可能比较考验自己的这个，看你的这个手的这个操作能力好不好啊？好，我们给它设置一个红色，我们看啊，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无非做了个简单的渐变，对吧？好，那这个呢，其实就是结合这个图片做一个线段啊，从左往右的一个事，这个就不多说了。这个也很简单啊，这个怎么做的呢？我们这个时候呢，选择一个是什么呀？这是一个任意多边形形状，对吧？那我们就开始，好啊。假设哈，我们是这样子的一个走向。那我现在绘制的不是很精细，好，这把它封口封起来，好，找到我们这个位置封起来，然后我们是不是给它填充一个什么？填充一个黑色边，黑色内容是吧？然后我们再设置一个白色的外边缘。哎，大概是不是就这样子做出来，对不对？然后外侧呢，我们可以将它干嘛？这个外侧呢，其实我们可以如何把它外侧取消呢？很简单，我们这个时候右侧来一个平行点，然后呢，这个地方给它设置一个开放路径，然后我们将开放路径的几个端点全部去掉，那我们会发现呢，右侧它的边框就没有了。那这个呢，就是用时间轴去展现我们的工作经历。我们会在工作中跟在这个学习中呢，可能会遇到一些活动，那你可能会被摊上去制作海报的任务。这个时候呢，你如果学习 PS 呢，你可能会觉得太难了，对不对？因为这个软件的学习成本很高。那其实呢，我们可以用 PPT 去做一个活动海报，并且做出来的效果呢还非常棒。我们可以看几个例子。那像这三页海报呢，其实都是咱们用这个 PPT 能够制作出来的海报。那具体怎么做呢？我们以一个案例为例子去跟大家讲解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案例。那这个案例呢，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 PPT 海报了啊。其实呢，就是无非就是一个文字以及这个图片的堆叠，对吧？那做起来你很简单啊。我们这时候新建一个 PPT，这个时候呢，我们第一步，对吧？我们先设计，然后点击幻灯片大小，我们将自定义幻灯片大小。这个时候呢，我们设置一个 A4 比例的幻灯片大小，然后我们设置为纵向。点错啊，设置为纵向。好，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插入一张图片，一张非常漂亮的图片。那我们在桌面上找到一张好看的图片，这个时候我们看一下，选择哪一张图片。那我们呢，可以选一张气势比较足，然后看起来非常的高清的图片。那我推荐使用这一张。好，这个时候呢，我们把它放大之后，选中它中间的部分。啊，就气势最足的部分，将它放中间。好，那这个时候我们轻轻的裁剪一下。这个时候我们再输入一下我们的文案，对吧？叫不是尽力而为，而是一定做到，活出你的伟大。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啊，这个时候输入我们的文字。
哦，那这个时候我们输入字体，那我们输入字体呢，很简单啊，就是把文案输进去，对吧？叫不是尽力而为，而是一定做到。好，我们输入一下。好，那我们给它选择一个字体。那我们在这里呢，可以选择微软雅黑。稍微细一点的字体，给它来一个分散对齐。好，这边我们再来一个。好，我们将活出你的伟大的几个字稍微放大一点，对吧？放大，然后我们给它一个特别粗的一个字体，所以我们可以选择微软雅黑加粗这个字体。然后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个给它加一个外边框，对吧？给它设置一个边框，然后把填充去掉，边框可以稍微大一些，慢慢的调整，我们会发现呢，其实一个简单的一个海报就做好了。海报呢，其实无非就是一个图片素材加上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字体封面的一个排版，其实做起来呢，跟我们的封面也很像，对吧？那我们会发现呢，其实海报做起来并不难，对不对？只要你想好了文案，并且找到一张合适的图片，再放上一个比较有气势的字体封面，这个时候呢，我们会发现，我们就可以很快做出你想要的一个海报效果了。年哈，越来越多的活动呢，其实大家习惯性呢去在朋友圈里面去转发、去展现。那这个时候呢，一种形式，一种海报的形式呢，愈发的流行。这种海报的形式呢，就叫做 H5。那什么是 H5 呢？我们会发现哈，其实呢，我们在朋友圈里面会经常看到这一个类型的一些链接或者海报。比方说，每次到了年底，像网易音乐、像支付宝。他就会给你一个 H5，说，扫描这个二维码获取您一年的，支付宝的支付路径，或者说呢，你一年的一个行为报告，像这种类型的东西呢，它就属于 H5，你可以将它随时分享在朋友圈里面，发送给朋友，并且生成的页面呢非常漂亮，而且动态效果也非常的棒。现在有很多很流行的一些 H5 的形式，比方说某一位名人向你打一个电话。你点击接听之后呢，就是他的一段对你说的一个视频，然后再跟你讲述一下什么样的一个活动。这些动态的页面呢，都是属于基于 H5。其实 H5 是什么呢？H5 是 HTML5 的一个缩写，它是一种编程语言，可以在移动互联网上很好的传播以及使用。但是大家不用担心哈，我们不需要去学习那么多编程语言。其实现在呢，有很多工具。可以做出一个非常漂亮的 H5 页面，其中呢也包括咱们的 PPT。好了，有人会说，那 H5 有什么用呢？其实第一个就是咱们的这个产品宣传。现在很多企业去招聘，他们是不是用什么呢？他们是用的是 H5 去做招聘啊，他们去做一些活动宣传呢，也用的是 H5，还有概念宣传，就是一些关于包装上的理念传导，这些也是用 H5 去做宣传。咱们用 PPT 去如何制作 H5 呢？其实不用担心哈，H5 做起来真的不难，咱们用 PPT 就可以做到。给大家推荐一个网站，这个网站呢叫做玛卡。只要你会用 PPT，玛卡会是一个非常快速的一个 H5 的生成工具。不信，咱们来试一试。好，那我们这个时候呢，来到我们这案例这。那我现在呢做了一个案例，这个案例呢就是将我们。做了一个简简单单的一个竖屏的一个 PPT 页面，我相信各位同学应该都会做了，对吧？那我们先来看哈，我们该如何把它跟玛卡结合在一起呢？其实很简单啊，我们先做完之后呢，把里面其余的元素呢，比方说这个背景，我们把它右键另存为图片，放在桌面上，好，点保存，然后这个文字也是一样啊，另存为图片，放在这个桌面上，然后这个也是一样啊，我们把文字。选中它，然后呢，我们右键另存为图片，放在这个桌面上。好，这个时候我们打开玛卡这个页面，然后我们点击作品管理，我们点击创建作品，创建空白 H5。好，我们会发现呢，它现在左侧有个上传素材，对吧？那我们其实可以上传图片，
这个时候呢，我们将我们选中好的三个元素呢点击打开，它会帮你上传上去。那现在呢，你会发现，哎，它是不是就可以拖拽进去后像 PPT 一样，你看，就放在一个空白页面上，然后我们可以挨个将它增加上去。好，我们看到这个页面放上去，然后呢，我们再添加一张，放过来，拖拽上来，再将我们这个文字拖拽到这儿。好，这样子呢，其实相当于就是做了一个简单的 H5 了。那你还可以给它添加一些动作，比方说你给它添加动作，就相当于是个动画。比方说我们可以给它设置一个中轴滚落的一个动画，然后呢，文字也是一样，我们给它来一个弹性缩小的动画。好，现在我们点击预览和分享，那我们会发现呢，你看这样子就生成了一个 H5 页面。你可以将它扫一扫之后呢，看一下我们这个预览链接就可以了。你还可以把它分享到朋友圈。这个是使用马卡去制作 H5。 那其实实际上呢，除了马卡之外呢，我们还有很多，还有另外的一个工具。那接下来跟大家强烈推荐一个工具，这个工具呢会比马卡更加的简单。马卡呢，是不是咱们还需要去马卡咱们是不是还需要去搜集一下素材，对不对？那如果说呢，你用的是 PPT 酱的话， PPT 酱的话呢，你可以直接上传 PPT， 它会一键帮你生成一个 H5， 甚至保留里面的动画。比方说我们看到我们同样的页面，我们看到这里面是不是第二个页面是有动画的，对吧？那我们呢把第一个页面删掉，这个时候呢，我们将它按 Ctrl S 保存之后呢，我们来到 PPT 酱这个网站。我们登录 PP 酱之后呢，就是它的后台页面。那我们现在点击新建项目，这个时候呢，我们选择上传一个 PPT 格式，我们将这个 H5 案例上传上去，它会开始帮你转化。然后转化完毕之后呢，你就会发现它就可以生成一个 H5 页面。好了，那生成完毕之后呢，这就是那个 H5 页面。我们可以点击预览之后看一下，这个就是你看自带的效果跟整个PP 动画都已经保存了，当然可能有些对齐的问题。那 PP 酱呢，其实实际上呢会比马卡要稍微更加简单跟轻松一些，因为它是完全将我们这个 H5 的制作的这个步骤呢就放在我们 PPT 里面，只需要它只是完成转化跟生成的那个部分。好，给大家推荐了两个网站，那大家以后呢就可以用这两个网站呢使用 PPT 去制作一个特别漂亮的一个 H5。各位外门大学的同学们，大家好。今天呢，咱们这一节课呢，跟大家解决一些我们用 PPT 中呢常见的一些问题。比方说呢，播放上的一些问题，比方说呢，使用上的一些问题。我们知道哈，因为 Office 的版本实在是太多了，有微软的 Office 呢，也有我们国产金山软件的 WPS， 并且呢，电脑的投影仪呢，也有很多不同样的一些厂商。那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呢，遇到很多兼容问题。今天呢，我们就把一些共性的问题跟大家呢稍微的解决一下。我们先来看第一个问题啊，这个问题呢比较粗暴，可以说是个悖论。我们常见的 PPT 的制作方法是不是打开电脑，然后呢我们在里面拖拽一些文字跟图片，打开 PPT 软件播放，对吧？好了，那假如说你没有电脑了，这个时候我们该如何的去制作 PPT 呢？那接下来呢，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是不是 PPT 只能用电脑去做呢？对大多数人眼中呢， PPT 制作呢肯定是脱离不了电脑，对不对？我们要做 PPT 呢，第一步就是打开电脑，然后打开我们的 Office 并 PPT 软件，然后往里面去输入制作我们想要的 PPT， 然后最终用它去播放。但实际上呢，除了电脑之外呢，我们的手机和网站都可以用来制作 PPT。手机是用什么去做 PPT 呢？其实呢，有一款 APP 呢叫做 WPS 啊，它是我们国产办公软件品牌金山推出的一款办公软件，非常的好用，很多政府机构啊、教育部门呢都在使用这一款软件啊。因为呢 ，Office 正版是收费的 ，WPS 呢其实是免费的，并且呢也很强大，它的中国化呢做得特别的好。所以呢，我推荐各位，如果你想在手机上临时加工去做一些 PPT 的话呢，比方说老板给你一个任务，非常着急，那你呢就可以用 WPS 手机去完成，然后发送邮件给他就可以了。那除了 WPS 之外呢，其实微软呢他自己也推出了 Office 的手机版啊，并且呢
微软的 Office 手机版最棒的地方在哪里呢？它能够 100% 的还原我们电脑上的制作的效果和功能，也就是说我们电脑上的功能呢，它手机上的 95% 呢也都是有。但是呢，唯一的问题是呢，微软呢将 PPT、Outlook、Excel 跟 Word 呢，它把它分开为了五个软件，但是 WPS 呢只有一个软件，所以说呢，如果你想下载微软的呢，你要下载五个软件。那除了 APP 之外呢，其实网站也是可以的。微软呢推出过云端的 Office 办公软件，就是说呢，我们用任何一个工具，比方说手机，比方说 iPad， 然后登录到这个网站上，你都可以随时随地的去做 PPT。给大家看一个简单的例子，打开这个网站呢，就是这个样子。我们呢用 Windows 系统里面的 IE 呢，或者是用的这个 Microsoft EDGE， 其实呢打开会比较快啊，因为它做过优化。那我们会发现呢，其实它这里面有个叫做应用的一个栏目，我们点击之后发现它会跟我们桌面版的这个 Office 呢基本上是一模一样，对吧？我们看，诶，是吧，界面上基本上就没什么区别啊。然后呢，你也可以在上面呢编辑呢保存这些文档。接下来呢，我们来讲一个常见的问题。我们经常呢会在 PPT 里面呢吭哧吭哧做完了之后呢，用了很多漂亮的字体，对吧？我们上网去收集了很多字体啊，什么花体啊，什么书法体都用上了，做出来效果呢特别炫，像这个样子感觉特别舒服。但是呢，当你换了台电脑去给老板播放的时候，发现哇，就变成了这个样子，是不是就有一种理亏变理鬼的感觉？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常见的问题，我们在 PPT 里面经常遇到这个问题呢，就是字体丢失的问题。因为呢，你下载的字体呢可能是电脑里面非自带的字体，你安装上去之后呢，另一台电脑是没有的，那它就会变成了一个默认字体。那如何去解决呢？其实呢有三个方式。第一个方式呢是将你的特殊字体呢转换成图片。怎么去做呢？很简单。比方说呢，我们看到这一页呢 PPT 里面是不是这个字体呢是非常酷炫的，对不对？你怕它丢失呢，那你就可以这样子，你右键点击复制，好，这个时候呢再点击右键，这个时候我们选择粘贴，但是呢我们不是选第一个啊，第一个是可以修改的文字，我们点第二个，第二个叫图片。我们会发现呢，这个时候你看，诶，它就成为图片了。那成为图片就什么意思呢？成为图片的时候是不是这个字体效果就不会丢失了，对吧？但是呢，与之俱来的问题是什么呢？是不是就不可以编辑了，对吧？所以建议大家呢，如果你采取这个方式呢，那你一定要将你的 PPT 呢全部设计完成之后再去转换成图片。那第二个方式呢是将字体呢嵌入到我们 PPT 文件里面。好，那这样子怎么做呢？其实呢我们可以点击文件，点击选项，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点击什么呢？我们点击保存。好，我们会发现呢拖到最后呢有个叫做将字体嵌入文件，那我们将它勾选之后呢，选第一个仅嵌入演示文稿中使用的字符，你选择第二个也可以呢，但是第二个呢会让你的 PPT 呢变得很大。好，我们这个时候点击确定，然后呢这个时候如果我们按一下 Ctrl 加 S， 就是我们的保存按钮，我们会发现呢它下方会多了个步骤叫做正在嵌入字体。但是呢会有一个问题，我们看到了啊，它会弹出一个提示框，如果你的字体呢是无版权字体的话呢，它会提示就是说一般错误不可让你嵌入保存啊。所以呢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我们的字体版权。但很多就会说了，那没办法嵌入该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呢我就建议你呢将你的字体文件呢拷贝到你的 U 盘里面，然后带过去另外的电脑上将它安装上。好，这个是第二个方式。第三个方式呢就是安装字体文件，我们刚刚说过哈。但是呢有时候呢我们就下载字体文件呢很麻烦，有这样子一个软件呢可以迅速的帮我们将这个字体呢下载安装到电脑里面，非常的快捷。这个软件呢特别好用，这个软件呢叫做字游啊，它是呢我们汉仪这个字体品牌呢开发了一个字体软件，你可以在这里面呢搜索到任何你想要的字体，并且一键将它安装使用在你的 PPT 里面。待会呢我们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尝试。自由安装完毕之后呢是这个样子，它会分为我的字库，我的字库呢是我们已经下载安装好的字体，那云字库呢是你它网络服务器上保存但是你没有下载安装的。好了，这个时候呢假如说我们看上了一款字体，这款字体呢叫做汉仪长美黑简，这个时候我们点击右边的勾勾，好，点击未激活，然后点击它之后呢它变成绿色的勾，它这样子就说激活成功了。好，现在呢我们选择我们想要的一个文本框，在 PPT 里面打开我们的自由这个软件。
我们点击上方有个叫做应用的 PowerPoint， 点击一下会发现，诶，你看到了吗？它是不是就变成我们想要的字体了？也瞬间安装上去了，对吧？这款字体叫做汉仪长美黑键，特别好用。所以说呢，一定要把自由这个软件呢随时拷贝到我们的这个 U 盘里面，随时备用，特别棒。人世间最痛苦的事情呢，就是你吭哧吭哧做两个多小时 PPT， 然后呢突然间啪叽一下公司断电了。好了，那你的台式电脑呢，这个时候呢就一片黑屏了。那你这个时候就会特别特别的心痛，因为你刚刚做的 PPT 呢全丢了。好了，所以我们这一节课呢来解决个问题，就是电脑突然关机了， PPT 没有保存，这该怎么办？其实呢很简单啦，在 Office 2010以上的版本呢就已经出现了功能叫做自动保存。我们这一节课呢其实就是相当于把这个自动保存功能跟大家简简单单的解释一下。好了，我们这个时候点击文件选项卡，让我们点击选项功能。这个时候我们看到保存这里面，看到了吗？诶，它这里面是不是有个叫做保存新时间间隔，对不对？那这个时候一定要勾选它啊，这样相当于就开启了自动保存功能。然后呢它这里面有个叫做保存的时间，通常来讲呢十分钟就可以了，但是如果你比较担心的话呢，你可以把它设为五分钟，那它五分钟就会帮你自动保存一次，并且自动保存的位置呢它会给你个链接。好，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将它复制一下，然后打开我们的文件夹，将我们的这个粘贴过去。好，这个就是我们刚刚保存好的 PPT 文件。好，假如我们打开它，你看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自动会帮你保存的一个 PPT 文件。好，所以呢以后就算你自动关机了没关系，你可以将那个链接呢复制粘贴到你的文件选项卡，打开它就可以了。好了，但是这个问题呢其实它相当于也是一个治标不治本的，毕竟呢它虽然说是五分钟保存一次，但是五分钟的工作的这个成果是不是就丢失了，对吧？所以呢相信希望大家呢还是要养成一个好习惯，就是牢牢记住这个 Ctrl 加 S 按钮。希望大家呢能够牢牢记住 Ctrl 加 S 这个按钮，时不时呢就拿你的左手把这两个按钮呢稍微点一下，那这个样子呢就再也不会丢了。那今天呢我们来解决一个常见的问题啊，就是可能你在上班的时候呢，老板突然间啪叽丢给你一份特别长的一个 Word 文档，那这个时候他要求你两个小时内赶紧做出一份 PPT， 那不要求多漂亮，这个时候就很麻烦了呀，对吧？两个小时的时间，那么多的 Word 文档，我一页一页复制过去都要花很多时间。那 Word 文档什么样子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样子，对吧？啊，四页1500多个字。那怎么办呢？其实呢，很多同学可能不知道啊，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 Word 文档。其实呢 ，Word 文档里面呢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功能呢，我们可以呢将 Word 大段的文档呢快速发送到PPT 里面。那这个功能叫什么呢？我们会发现哈，其实呢 Word 它里面有很多神奇的设置啊，有个设置叫做标记等级，我们可以来到 Word 文档里面呢去看一下这功能在哪里呢。其实呢我们呢在 Word 文档里面呢就可以找得到。好，这页是我们的 PPT 啊，这页是我们的 Word 文档，刚说错了啊。那我们看到呢视图大纲这里面呢会有一个大纲视图，这个时候呢我们将页面上的每一页文档呢都可以把它标记为一个 PPT， 比方说呢页面 PE， 那页面 PE 呢相当于什么，是不是我们的这个页面标题，对不对？那我们就按住 Ctrl 键把它们全部选择下来啊，按住 Ctrl 键可以定向的选择我们的文字。好，这个时候呢我们把它标记为一级，那一级是什么呢？一级就是我们这一页叫什么，算是一个页面标题。好了，接下来呢我们标述二级，二级是什么呢？我们看到啊，是不是公司名称，还有像什么呢我们再往下看，诶，像简介这类是不是可以把它认为是一个标题，对不对？我们把它认为是二级标题。好了，那二级标记完毕之后呢，我们再看一下能不能标记其他的好了没有，我觉得三页差不多，因为时间关系啊。好，那有了页面标题，又有了这个二级标题，我们是不是要把它标记正文了，对不对？那我们就把其他文本呢标记为正文，把它们选中之后呢把它弄成六级，或者说了五六级啊，一定要比二级要低一些。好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将它呢发送到我们的这个 PPT 里面。但是发送 PPT 呢
它这个功能呢，其实在 Word 里面呢，它是并没有即时的显示的。我们怎么办呢？看到没有，它没有这个功能。那我们要点击上面的快速访问工具栏右侧的这个小三角形，然后点击其他命令。这个时候呢，我们点击快速访问工具栏，好，然后呢，我们点击不在功能区中的命令，然后在里面找啊找啊找找，东西比较多啊，就是我们有很多功能是看不到的啊，它都隐藏起来，就是不在功能区。好，找到了，然后呢，我们将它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点确定。好，这个时候我们看到顶上是不是就有了这个快速访问工具栏，不是啊，就是有这个发送的 PowerPoint 文档，对不对？好，我们点击一下会发现呢，诶，它会自动帮你生成一个新的 PPT 文件。但是会有一个小小的问题，什么样的问题呢？看到没有，首先是长得比较丑，对不对？那另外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啊，就是这个功能啊，它只能够发送你标记好的文字。如果说呢，你想要发送图片或者说表格呢，是不可以的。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只能挨个呢自己的去把它呢复制粘贴过来。好了，是不是其实并不难，对不对？这个就是将 Word 文档快速生成为我们想要的 PPT。